天父，我感谢主啊，他被布料原来是为一个更大的旨意。主啊，就像他手上举的这个旗子，主啊，要像底波拉一样，旧约先知的底波拉。主啊，当六人愿意出来的时候，底波拉他就说，主啊，我是一个女子，我怎么可能带领以色列的军队？在上帝拣拣选的底波拉，神将这个征战的灵放在你的里面，所以我相信神不但给你这个旗，神还要给你一匹的马。可能需要换颜色的。主啊，让这个让那部将来的那一匹马是为福音的缘故，让那部车子成为一部福音车。主啊，在那片地盛开，在那酒到处为主奔波。主啊，我求你使用他，也特别祝福这次来到我服长。主啊，他是口中所说的每一句话都为你所立定。主啊，他说话的时候如同两边的利刃一样，人的心意就被打开，就归向我们的救主。谢谢主，听我们的祷告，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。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感谢主，好，给你旁边的人一个high five，要行道，不要听到。